这是我们的家，我们住在这里。爸爸出门去了，爸爸出去后，只有我们和妈妈在家。我们的家门前有大树，小鸟住在大树上，大树就是小鸟的家。小鸟的爸爸妈妈出去了，小鸟的爸爸妈妈都不在家。我们的家后面有小河，小鱼住在小河里，小河就是小鱼的家。爸爸回家了，我们正开心。小鸟的爸爸妈妈也回家了，看小鸟多么开心。